Welcome， 掌声欢迎他。OK， 谢谢。感谢中华企业跟中华中心，在座先进及与会的嘉宾，大家午安，大家好。对，很高兴今天能够透过中华中心，来邀请我们易贝这个平台啊，来跟各位去做一些介绍，关于如何运用虚拟平台，把台湾的一些 MIT 的商品或是一些特色商品，行销全球，布局全球这个部分。那首先来讲的话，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应该，厂商来讲的话，基本上都有自己的一个，不管自己的官网或是一个开店的平台，但是往往很多厂商都不知道如何去运用自己的平台或自己的一些特色商品行销到国外这个部分。那我们常常在做市场开发的时候，也是遇到就是台湾厂商在做国内这块的一个拓展特色产品的一些开发来讲，及行销曝光来讲，其实都做得非常的好。但往往在国外这一块，其实都会遇到很多的一些瓶颈，尤其是在语文这一块。那因为毕竟很多的一些厂商都是一些比较 local， 尤其在面对在使用在英文上面，或是在运送这一块部分，常常都会卡在就是不知道如何突破这样的一个窘境。那易贝平台来讲的话，我们其实现在目前我们也是只针对国外这个部分来去做行销推广的部分。国内平台其实我相信在座各位对于易贝来讲的话，就是国内我们其实对于大家印象深刻就是唐先生打破花瓶，其实在2002年的时候，那时候已经进驻在台湾，但是在那个时机点，其实在整个大环境的影响以及整个流量上面可能在当时并不是这么的好，所以在2006年其实最后台湾这一块我们就完全把它撤掉。但是我们 eBay 的总部还是对于我们台湾有一些就是 MIT 的商品或是一些特色商品来讲的话，其实它还是非常看重我们台湾这一块的市场。所以在年初撤掉台湾之后，年底其实又成立一个团队叫做 CBT Cross Border Trade， 就是专门协助台湾中小企业拓展这个外销这一块部分。那特地在台湾有一个 office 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来讲，我们现在目前那针对我们eBay 的平台来讲的话，可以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现在目前全球在整个注册的会员在线的会员总共将近1.5亿的一个买卖家的一个会员人数。但就台湾来讲的话，其实已经超过1万以上的一个不管是个人卖家或是厂商，把他们商品进驻在我们eBay台湾这一块部分。那针对在去年来讲的话，我们的整个交易的额度就是将近750亿，这是否 eBay 来讲的话。那对于我相信这个电子商务平台来讲 ，eBay 大家刚刚也讲过，那分类平台的话，其实在这边看到，其实第一个看到就一定 Kijiji。其实 Kijiji 也是我们的一个收购一个网络广告的一个分类的一个平台。那我相信大家在电视上面广告其实都一直看到，Kijiji 一直在打广告。其实他们在国内其实已经花了很多的心思在这一块部分。那付款平台部分来讲的话 ，PayPal 这是我们的第三方支付工具的一个平台。等于说，当你们在 eBay 上面去做交易，你必须要有一个支付，就是一个虚拟的一个网络的一个平台的部分，让买家在跟你们去做付款的时候有一个虚拟的通路的部分。所以当你们在使用 eBay 平台的时候，相对的 PayPal 部分你们也要去做一些申请，因为毕竟我们也没有其他的，不能说我们用银行账户或是自己的用信用卡这样去做支付的动作来去收取这个款项的部分。那我们现在提到就是其实我们现在在拜科技所赐，现在其实很多的尤其在智慧型手机、平板电脑一直慢慢的一直创新研发，很多的一些消费形态已经从电脑网络这一块的一个上网去购物的部分，或是一些下单的部分，已经慢慢转到用平板电脑或是用手机来这一块去做消费性的一个形态部分。所以从移动商务来讲的话，它的趋势已经慢慢再去做一些改变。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就是类似像 O2O， 就是 Online to Offline。那这个部分来讲，我们现在在美国其实做得非常好，就是从线上的交易，就是当你们在手机上面看到一些不错的商品，那往往都是我们今天下了单，
然后付了钱，东西寄到家里来。那这时候这个运用的部分，这个一个趋势来讲的话，是从手机看到你的商品，透过移动商务的部分，在你可以去做搜索之后，付了钱之后，你可以在附近，你可能今天在假设我今天在东区逛街，我今天可能看到一个不错的商品，然后我在那边看到的东西之后，我就直接做下单的动作。你可以在这附近的商品，就是系统会告诉你们，就是附近哪几个店家有卖跟你们想要下单的商品，你们就可以直接付了款之后，可能去喝个下午茶，吃个东西，逛个街之后，你就可以去实体店面去做收取的动作，不需要说等了一两天你在家里等，或是可能付了钱款项收付了款，然后东西没收到，又要跟这个买家去做一些沟通。那其实这个方式来讲的话，在美国其实运用非常的好。那现在目前除了欧美这一块部分来讲，其实我们在大陆这一块其实也是慢慢在去做这样的一个测试的部分。那就因应的一个整个移动商务的一个趋势来讲的话，其实 eBay 在2008年就已经开始去做这样的一个系统，所以在整个下载量来讲的话，就已经到达1.62亿。在整个透过行动商务，不管是手机、平板电脑，整个下单量就 eBay 加 PayPal 其实已经超过200亿的一个交易的额度。其实透过这样的一个数据分析，其实很让大家知道说，现在目前大家在整个购物的趋势来讲，已经慢慢从电脑上面转到一些像手机这一块的部分。那我们现在目前全球化的平台来讲的话，我们 eBay 全球总共有39个站点，一个账号全球都可以使用。你不需要说我今天在美国这个 eBay.com 去申请一个账号，你今天要销到英国再申请一个账号，不需要，一个账号全球都可以使用，但是唯独台湾不行，因为我们毕竟台湾没有任何的买卖专区，只有在一些销售的平台上，就是 eBay 的平台上面，你可以看到一些讯息的发布、一些资讯的发布以及一些优惠的方案，去协助台湾的一些企业，让他们更加了解怎么去运用我们 eBay 台湾的一个平台的部分。那所以我们这个针对跨国交易来讲的话，总共有39个国家。那整个PayPal来讲的话，其实它总共有190个市场，那它可以收取币别将近就是有25种的一个货币的部分。那在这几年来讲的话，这一两年呢、啊，其实我们除了因为毕竟 eBay 是美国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站点，那其实在这一两年当中，其实这个新兴市场来讲，像金砖四国的部分来讲，像俄罗斯啊、巴西、印度，在 China 的部分，其实在这一两年当中，一直做一些比较多的一些突破性的一个业绩的成长，尤其是俄罗斯跟巴西这两块市场部分。那新兴市场的一个成长来讲的话，就是刚刚有提到，就是俄罗斯啊，其实像阿根廷啊、东南亚，其实拉丁美洲这个国家，但是往往啊，其实我们在寄送这几个国家的时候，他们运送时间又很长，再加上他们的运费上面，以及他们的一个人情文化上面的，在沟通上面，其实要花比较多心思，因为毕竟他们对于英文这一块部分可能比较薄弱一点点，所以当你们在拓展像拉丁美洲，像俄罗斯或者阿根廷那些东南亚，就是拉丁美洲市场，就是你必须要了解当地的语言，怎么样去把这些商品的一些关键字的运用及图片的呈现，让这些当地的一些 buyer 可以看到你们的一些商品。那其实，在网络上面不见得说你每个语文都一定要全部翻译，就是像俄罗斯的部分，其实你只是关键字的 title 去写俄罗斯文，其他的商品的描述用英文其实都是没有什么太大一个问题的部分。那对于我们大中华地区来讲，我们大中华地区就包括就台湾、香港跟大陆的部分。那我们其实在这几年当中就一直在持续成长中，去年来讲就成长68%。那我们现在目前来讲，真的大中华地区来讲的话，整个去年的一个年销售额总共有3835位，是年销售额是10万块美金，那100万的一个年销售额就263。就台湾的卖家来讲的话呢，我们现在十万年销售额的卖家，总共差不多应该有20%，差不多有5-600位的一个卖家，有在这个名单里面。那至于百万来讲的话，其实也差不多也有个
应该也有的30几位的厂商的卖家在这上面。我们现在目前在台湾最大的卖家，一年在 eBay 上面的一个年销售额，应该有超过1000万美金。哦，他的卖的商品，不是很特殊，就是一些比较有品牌的商品，就是像尼康的一个相机，或是一些脚架，或是3C 的一些商品的部分。当初我们再去看这个卖家的时候，其实我们都跌破我们自己的眼睛，因为这个卖家呢，他在台湾总共只有3个人，人数非常非常的少。那他的 office 呢，小到你会觉得再多一个人你都会觉得很挤。他可以创造1000万一个营业额，我们都一直很纳闷，他到底怎么去做到？那这个他其实是一个澳洲的一个留学生，那他说他不喜欢念书，那不喜欢念书的时候，他就在 eBay 上面想说啊，那我还是要赚钱，所以他就在上面卖东西。然后卖之后，他就觉得卖的还不错，创造出不错的一个效果，业绩也产出的时候，他就放弃了他整个学业。其实这是不好的现象啊，这个对不要学习。但是他其实在我们在 eBay 来讲的话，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卖家。那他其实也是一样，刚开始他在使用 eBay 的时候，非常的辛苦，因为毕竟来讲啊，我们 eBay 很多很多的一些平台都有一些像漏斗的理论，但我们不是漏斗，是上面大下面小，就是入门槛很简单，但你要在后面做生存其实非常难。但 eBay 来讲，其实也不能说漏斗，它其实是一种像我们类似像扯铃是前面宽后面也宽，中间是很窄，入门槛非常简单，但是在中间这一段时间你必须花了很多的时间去经营去耕耘，去把这个评价，去把这个业绩做一些比较大的一些突破。那你只要把这个评价冲出来之后，你后面都顺了，后面其实你要在 eBay 上面生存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容易，但是在中间这一段时间其实都是要可能1到2年的一个磨合期。很多的厂商在可能入门槛很简单的时候，可能2、3个月、3、4个月他们都还可以接受，但是发现可能做了半年、1年，然后觉得整个销售的状况也没那么好，买家询问度也没那么高的情况之下，很多都会退缩掉。但是真正你只要在 eBay 上面其实撑过那一个痛苦期，其实后面就是在 eBay 上面啊，就是大者恒大，小的你就没修，慢慢在那边琢磨，其实必须要花很多的时间去做经营的部分。那我们 eBay 台湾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销售的东西其实物品单价都非常的高，那这个比起我们整个大中华地区其他的国家，就像香港或大陆，他们虽然年销售很高，但是他们平均单价都是在可能是介于这种 single digit， 可能8块、10块左右，都不会超过2位数的一个平均单价。但是台湾来讲的话，因为我们台湾的商品其实品质也比较好，那它的平均单价其实都在于我们现在目前在 eBay 台湾的将近50几块的一个平均单价。这个其实在我们整个CPT 来讲的话，这个平均单价来讲是非常好。那这目前去年来讲的话，迈向全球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这个数字应该要更改一下，就是我们去年台湾的厂商单单在美国 ebay.com 销售刊登，然后销售拓展到国外的部分来讲，接触来讲总共有212个国家。所以你不单单说我今天在 eBay 美国站刊登，其实全世界的一些买家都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或是你在这边刊登也可以行销到全球的部分。那当然如果说你想要再拓展其他像英国、澳洲我们其他次要的一个站点的一个国家，你可以透过先从美国这个国家的站点先把它的一个基础点打好，然后你可以透过美国站点可以去发掘到底除了美国的 buyer从这个系统里面买的东西以外，还有来自其他的国家，这时候你们都可以再去做其他国家的一个站点部分。那业绩的成长来讲，其实我们在2006年，刚刚讲2006年又重新记录在台湾这边，其实每一年我们都有 double digit 的一个成长，其实都是在2位数字一直在成长的部分。那买家的服务满意度来讲的话，其实我们的服务其实是最好，我们也常常很多的一些被买家抱怨的部分其实是非常非常少，至少比起大陆来讲少很多。那我们现在目前来讲，台湾卖家总共10大的整个出口国，刚才讲的美国还是我们目前第一大的一个站点，那接下来就是澳洲、英国、
在加拿大。俄罗斯、巴西是在这一年当中是突飞猛进。去年来讲，它其实还在排在差不多15到20名，但是在今年来讲的话，我们整个它这两个地区的一个 buyer， 它的整个消费力越来越好。尤其像俄罗斯，他们其实 GDP 这一两三年他们快速的成长，然后他们的消费力其实非常非常高。那唯独要去注意的地方啊，当你们在跟这两个国家要去跟他交易的时候，其实他的人情文化其实都跟我们台湾差不多，就见面三分情。当你们再去做跟他们交易，其实是可以送一些小小的一些赠品，然后自然而然，你们的一个评价有产出，后续我刚刚讲，但这个评价有产出之后，你后面就其实就一帆风顺。这也是在这两个地区来讲的话，其实要比较特别的地方。至于东南亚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我们一直在主推，我们现在一直在主推像新加坡这个站点，因为毕竟新加坡来讲的话，还是我们现在目前，在东南亚地区来讲，其实我们台湾的厂商还是很多很多商品在进驻在新加坡，但因为毕竟我们可一直在很努力的把它的一个市占率的一个流量一直在做一些提升，做一些推广部分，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一直很努力的一个朝这个方向一个在进行的部分。那我们台湾卖家目前来讲比较销售的一些商品啊，就是前五大来讲的话，就是像服饰类别啊、汽车零配件、电子商品、脚踏车或是一些电脑周边的一个部分。那这些商品来讲的话，其实在 eBay 上面销售其实都非常好。服饰其实已经包括像我们还是有一些厂商就是特色，就是说手工艺的部分，或是一些比较一些像一些项链饰品的部分，做一些推广部分来讲的话，其实做得非常的不错。那我们其实对于整个台湾的一些特色商品啊，这也是今天我们要去跟各位去做说明，就是我们 MIT 或是一些特色商品，其实往往我们很多的厂商，常常把一些就是我们的台湾最厉害就是设计、研发、制造，但是行销这一块往往都是非常的薄弱。其实我们很多看到很多一些在eBay 上面很多的一些商品，这些商品其实在 eBay 上，在他们的商品其实在各国都有做一些发明啊、研究啊，或者一些得到很多多的一些奖项，但往往在后面的一个推广上面，都是可能在人力上面，或是不知道透过怎样的一种方式，但往往在这个地方就是比较薄弱。那这一块部分呢，这一个厂商它是做一个像触控的一个像水母灯，当初它也是在德国拿到 Redux 的一个发明奖。那他其实在 B2B 做的初期来讲其实也蛮辛苦的。那透过我们这个，其实他是透过我们的一个代销的一个公司，初期来讲，因为你要叫他们去直接摆单量去做寄送，他们会觉得哇，这样北侯又要花很多时间人力在这一块部分。那他们就最后一开始先协助我们的代销公司帮他们的商品行销在这个全国部分。一开始销的是在美国，但发现其实来自欧美或是澳洲的地区来讲 ，buyer 也是越来越多，所以他们这一个商品呢、啊，在目前在 eBay 上面呢、啊，这一个品牌的一些行销推广其实是非常非常的一个优秀部分。它是一个阳台垫子，所以那另外一个部分也是一样，它是一个也是一个台湾的一个品牌，还是做这个做灯具的部分，那也是一样，透过我们代销公司。那我们其实很多我们的 eBay 的代销公司啊，当我们商品透过这个代销公司行销到全球之后，他们只要发现其实销售状况也已经非常的稳定，也觉得在国外知名度也打起来的时候，其实很多的厂商最后会拿回来自己做。他们最后会评估说，那我既然给这个代销公司的一个利润，我倒不如自己来去花人力去把我的一些商品做一些更多的一些品牌故事一些推广，让我的商品更加行销在这个全球部分。那这些都是一些行销案例啊，这个也是我们台湾的一个厂商啊，他就是做胎压侦测器，那我相信大家应该知道乘着电子。那这个厂商也是一样，在国外的一个推广初期来讲的话，其实一开始也是非常的薄弱。那也是透过也是代销公司，然后最后做一做，他们就自己把它拉回来，然后自己去把商品再去重新做一些包装，再做一个行销的部分。那这个比较特别，它是做一个运动用品的一个稳定器。那我其实我有去拜访这间公司，当初我这个其实还蛮难的，对。那其实它这个其实是让你的整个身体的线条稳定性，
来讲的话，其实做得很好。虽然你现在看到它的广告都是像国外，它其实是一个台湾的公司，它的商品不多，它就是只有一个还两个商品而已。那它也是花了很多的时间，初期来讲，也花了差不多应该有半年的时间在一直做行销的推广，然后花了很多的人力资源在 eBay 上面的一个平台，然后最后它其实在半年之后才有第一笔的订单。半年之后，他花了很长的时间在这个地方，但因为易贝来讲，其实我刚才讲入门很简单，他并没有什么年费、月费，他就是刊登费也其实也没有多少钱。那他其实就一开始就花比较多一些行销部分在这一块部，在这一块的一个拓展的部分。那东京卓一，我相信大家应该非常熟悉啊。这个东京卓一，他其实在2年前他加入了易贝。刚开始他非常想一直想要拓展在新加坡这一块，就是东南亚这一块的市场，但是我们一直提议说，因为毕竟美国还是我们目前全球最大市场，希望透过他们这样的一个方式推广，让他们先把这个基础打得稳一点，再去拓展其他地方也都不错。那这个目前来讲的话，他其实平均每一个月基本上都有应该有个1-2万美金的一个销售额度，但是他在最后发现，我今天在美国上面刊登，最后还是来自东南亚最多，还是来自东南亚的 buyer 还是最多，所以最后他完全撤掉这个美国这一个平台，最后辗转到新加坡，特地由我们的新加坡 eBay 的团队帮他们去做一个专区，让他们在这个让他们这个品牌，让他们这个服饰在当地，拓展他的一个另外一个行销通路部分。那这个就是我们一些比较特色，这是我们台湾的一个茶叶啊。那这个茶叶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其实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行销一个数据的一些分析，可以看得出他们其实平均单价其实都不高。那其实运费来讲，其实都可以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目前在 eBay 上面其实刊登在台湾的 buyer 啊，台湾的厂商啊，在 eBay 上面做茶叶其实不多。那不多原因就是我刚刚提到，就是语文这一块他们无法去克服。那真的会做的人，其实翻译不用到很多么的精辟，重点是在于你的图片的一些呈现，你一开始的关键字怎么让 buyer 找到你的商品才是最重要的。所以他们在里面的商品描述反而没有写得非常的精辟或者怎么样，让其他的人会觉得说哇这个东西一定是特别好。所以台这个地方它的售出率其实还非常的高，像45%、45% 啊，其实是蛮高的一个售出的一个状况。那还有一个就是手工皂的部分，那我们台湾来讲的话，手工皂其实也是一个非常 popular 的一个产业。那有，但手工来讲最多的还是一些像造型的一个手工皂的部分，但它平均单价比较低。这时候咧，只要有厂商在这边做贩售，我们通常来讲都不会希望他们是一个一个去卖，因为如果一个一个卖，你加运费再去到国外其实是划不来的。这你们了解，这通常来讲就是一个 package， 可能6个、12个，或是多少个，然后去一个做一个 package 的部分，去再加上运费，你再做寄送来讲的话，绝对是会比较划算。所以它的一个平均来讲，如果说摆单个，当然平均单价会比较低，但运送费用其实也是不会很高。那售出率来讲的话，目前来讲也是30%的部分。那陶瓷类的部分，这也是我们台湾的厂商的一些商品啊。而且这个也是，虽然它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刊登数量很多，但是最多还是来自于 China， 哦，台湾的卖家其实不多，可能不到20个，非常的少。那一样的，他们也是一开始在初期的一个拓展上面来讲，也花了很多心思。但是唯一你们必须要去注意的地方，因为毕竟它是陶瓷类，很在寄送部分来讲很容易就是。你在包装上面必须要特别的一个留意注意的地方，不然在寄送上面很容易就是摔坏，或者寄到买家那边就裂开或者怎么样，那很容易造成一些最后的一些纠纷的部分。那其实你在那边看到，我其实可以发觉到，我没有讲到就是像食品类的部分，不是说食品不能卖，其实我们台湾很多的食品就是像凤梨酥、马吉这些比较特色的一些商品，但是因为毕竟你是做CBT cross border trade 的这个一个外销这一块部分，因为毕竟我们在运送这一块的时间其实非常非常，就是
至少都在一个七天、十天的一个运送时间。但这些商品其实保存期基本上都是只有一个礼拜。那再加上它在做，因为毕竟空运，它并没有什么恒温这个温度的部分来讲，很容易就会发生坏掉，其他那边可能都已经坏掉或怎样，也会造成很大纠纷。所以这一块我们一直在突破，说到底我们要怎么样去协助我们这个，尤其我们台湾的这些像凤梨酥、马吉这个在地的一个产业，把它去做一个行销部分。其实我们在美国这边或是澳洲，其实最近都有在谈一些 warehouse， 能够透过一批先到那个地方，或是怎么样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做一些异业结盟的一个合作方式，我相信可以把这些商品再做一个行销全球的部分。那对于我们 eBay 来讲的话，我们说实在，我们 eBay 没有任何的关键字广告、banner 广告让各位去花钱去增加你的曝光。但是只要你的商品在 eBay 上面销售有不错成绩，评价有一些产出，自然而然我们会找出你们的商品去做一些类似像一些 deal 的一些曝光。所以你在网络上面看到很多这些图片、这些广告曝光的部分，其实完全是 free 的、免费的，不需要任何的费用。那为什么他们可以在这个版面做曝光？其实他一来当然在 eBay 已经做得不错，评价也很高，然后销售业绩也不错，再加上他的商品有特色，有他的一个价格的竞争力，这样呢我们就会跟你们去做一些洽谈的动作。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可以有助于厂商啊，让在 eBay 上面能够有更多的一个行销的一个曝光的管道啊，让它去增加它的一个销售力。所以这边部分来讲，你都可以看得到，其实这个都是我们每一个月，几乎每一个月都有一个行销的一个活动的部分。对，那一些条件呢、啊？其实我刚才讲到，就是一些至少你要有一些每个月销售，其实1000块很简单，但是评价很难啊，因为评价一百个不是说我今天跟每个买家做交易，他就愿意给你一个评价，你10个里面有给你2个就不错了。我们还有一个厂商将近做了3个月啊，卖出了100多个，他只有拿到2个评价，他就一直打电话来啊，我说哇，这个评价还真难拿。对，那他就问我们到底要不要去跟这个买家去要评价，我说你还是不要要好了，我怕你要了反而给你一个不好的评价，让你的整个一个平均的一个销售的一个营业额可能就会落差很大。那因为在 eBay 上并不是说每个 buyer 都习惯性给评价，虽然台湾的厂商我们今天在做网购的时候都习惯去给，但是国外来讲其实他们给评价的机会其实都不是这么高。那这些就是一个基本的一些条件，当然它这些条件最重要还是在于，当然你要是新的东西啊，或是你可以提供一些免运费，或是能够集购价的部分，不能说我用做一些客制化的一些商品在 eBay 上面去做贩售。不管你在 eBay 上面做什么样的一些商品做一些曝光，我们都不能做客制化。当客户买了东西下来订单付了钱，你们就要做及时的进送。但除非你的商品是比较特殊，这个时候你可以在商品的描述中去做比较详细的说明。那我相信会买你们的商品或是会关注到你的东西，你只要是做客制化，他们应该都可以做一些，他们都可以理解。哦，这就是我们一个资格的条件，这也是可以去增加你们一些曝光的部分。那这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在 eBay 上面找到的一些商品啊。其实你可以在那边都很清楚可以看到，这些商品其实都不外乎都是一些像 3C tech 的一些商品。那反而一些像饰品类的部分就不多。那服饰来讲，还是就是球鞋的部分来讲，这都是我们在 eBay 上面都希望能够帮这些厂商或是帮这些买家找到这些比较不错的商品，能够把他们的商品行销到全球部分。那希望我今天在做结尾之前，我这边有跟各位去做一个说明。其实我们 eBay 来讲的话，在台湾来讲，其实是曝光行销其实非常的比较少。那我们其实每一个月对于一个新的卖家在台湾来讲的话，我们都会做一些新手卖家的一个教育训练的部分，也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教育训练，让厂商在最短的时间内更加了解整个 eBay 的整个操作的部分，以及如何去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把你们最好的商品行销到国外的部分。
这也是我们需要一起去努力去创造的一个机会。也希望透过今天这样的一个方式，能够让大家了解，平台的一个运用，也期待能够在之后看到各位的商品在 eBay 上面做贩售销售，也一起共同创造这一个外销商机。谢谢各位。